好，我们直接切入主题。今天的盘面呢，可以说是充满了矛盾，所以呢，我们就用一个对冲基金的战术框架来一步步拆解2026年1月26日市场到底给了我们什么讯号。你看哦，纳指连续4天涨，听起来很棒，对吧？但带头的晶片股，反而跌了。然后你再看，白银冲上新高，马上又吐回来。市场上啊，每天都塞满了这种互相矛盾的讯号。说真的，这让做决定变得超级困难。所以问题来了，面对这种资讯轰炸，一个专业的投资人到底该怎么办？要怎么做决定？关键其实就在于你手上必须要有一个非常清晰而且严谨的分析框架。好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路线图。总共5个步骤，我们会先从市场定调开始，一路走到最后的执行策略。跟着这个框架走，我们就能一步一步拨开这些迷雾，找到真正有价值的东西。好，第一步，市场定调。我们给今天盘面的结论非常直接，就是一个缩量的假性突破。记住这个词，因为它就是我们接下来所有分析的核心跟基础。那为什么会下这个结论呢？我们的判断依据啊，来自一个很典型的技术讯号，叫做动能背离。你看 QQQ 的价格，它涨了 0.63%， 数字很好看，但是你看那个成交量缩得非常厉害，这就像一台车子在往前跑，但油门却越踩越轻，价格往上走，但背后推动的资金那个参与度却在下降。这就是一个非常明确的警讯，告诉我们这个趋势可能不太健康。光说不练没有用，接下来我们就要深入去看最原始的数据，来验证我们刚刚那个假性突破的定调。记住，所有专业的分析都必须建立在数据上，而不是感觉或直觉。好，第一个核心数据 QQQ 在1月26号的收盘价来到626.65美元。单看这个价格，没错，趋势确实是向上的。但是真正的魔鬼细节在这里，成交量今天只有1650万股。这是什么概念？它连过去20天的平均成交量的一半都不到。这个数字啊，可以说是用一种非常大声的方式在告诉我们，市场上大部分的人都在犹豫，在观望，根本没有人敢在这个价位追进去。还没完哦，还有一个更奇怪的讯号。你看到恐慌指数 VIX 了吗？在大盘上涨的时候，它居然也跟着涨了 2.3%， 这很不寻常，对吧？一般来说应该是反过来的。所以这代表什么？代表价格虽然在涨，但市场里头的恐惧，那种避险的情绪，其实也在默默的升温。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需要警惕的现象，它暗示了这次的上涨根基可能相当不稳固。好，我们把今天追踪的所有关键数据都放在这张校验表里了，从 QQQ 的收盘价、10年债殖利率到 VIX 美元指数，还有最重要的成交量，这些数字就是我们整个分析的基础，每一个都有它的意义。OK， 看完数据，我们拉到技术面来看，现在市场被夹在2个关键价位中间，上面呢是637块的52周高点，这是一个很强的压力区。下面是613块，也就是1月初的低点，这是一个重要的支撑。更有趣的是，你看那些科技巨头，他们也不是齐心协力。苹果跟特斯拉很强，在带头冲，但 Meta 却明显走弱了。所以说，市场内部其实是有分歧的。而这一切的变数，可能都要看本周3微软的财报出来之后，才会真正明朗。好，数据看完了，技术位阶也清楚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玩一场牌局，来看看市场里面的多头跟空头，他们手上各自都握着什么牌，他们的理由是什么？你看，这就是市场矛盾的地方。我们先听听多头怎么说。他们会说，价格明明就在重要的移动平均线上面呢，而且10年债殖利率在下降，这对科技股是好事。再加上苹果跟特斯拉这么猛，
怎么可能不看多？听起来有道理，但空头这边呢，他们的理由也完全站得住脚。成交量这么低，根本没人跟，这叫什么上涨？而且 VIX 恐慌指数还在升高，现在又快碰到637块那个大压力区了，风险太高了。那到底哪边比较有道理？为了把这个复杂的博弈量化，我们的内部模型跑出来的分数是6.95分，满分是10分。这要怎么解读呢？简单来说就是中性偏多，也就是说大方向趋势是往上的，我们尊重它。但是那些潜在的风险，就是我们刚刚讲的空头理由，也非常显著，所以我们必须要保持高度的警惕。好，分析了这么多，最重要的是，所以呢 ，So what？ 我们该怎么做？接下来我们就把分析转化为具体的行动，来看看我们这个1000万美金的模拟投资组合是怎么配置的。我们的配置是这样的，69.5% 的部位放在 QQQ， 另外30.5% 呢是现金。为什么这样配？背后的逻辑其实很简单。那将近70%的 QQQ 部位是为了尊重现在这个向上的趋势，你不能跟趋势作对。但那另外30%的现金就是我们的保险，是为了应对我们前面一直提到的成交量不足，还有马上要公布的财报，这些巨大的不确定性。你千万不要小看这30.5%的现金，它不是放在那边没事做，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战术工具。你想想看，如果财报不好，市场下跌，我们手上有子弹可以逢低买进。反过来，如果整个趋势真的反转了，我们也能靠着这些现金部位迅速降低风险，保护我们的本金。好，最后一部分，我们把今天所有的分析浓缩成一个对未来几天的具体观察计划。如果今天的分析只能记住一句话，那我希望你记住这句：缩量上涨是多头的警铃，而不是冲锋的号角。在637美元这个高点被确认站稳之前，请务必管好你的贪婪。这句话的核心就是提醒我们大家，现在绝对不是一个可以闭着眼睛盲目追高的时候。那么具体来说，明天开始你要盯着哪几个数字？第一，价格的触发点。如果 QQQ 跌破了622块，这就是一个转弱的讯号。第二，情绪的临界点 ，VIX 恐慌指数有没有冲破18这个关卡？如果破了，代表市场恐慌情绪急剧升高。再来，当然就是最重要的，本周三微软的财报以及未来任何的上涨，到底有没有成交量出来跟上来做确认？好，以上就是今天的战术简报。